好，我是扶摇，欢迎和我一起探索未解之谜。假如大家听说到有一位专业舞蹈女演员变心了，您首先想到的是不是她感情生变了呢？我们今天讲的故事并不是这样，而是女主角的心真的换了。这个所谓的换，是她接受了心脏移植手术。女演员随之经历了一场连她自己都无法想象的变化。后来，她把这个经历写成了书，还成了一本畅销书。其实不只是她，有越来越多的案例证明说，人的心以及其他的器官都是有记忆力的，而且这种记忆力甚至可以脱离大脑而单独存在。而这就改变了我们一般认为的一个概念，就是人只有大脑才有记忆能力的认知。因此，研究人员才提出了细胞记忆之说，认为我们人的部分思想记忆以及爱好等等，可以储存在身体的细胞里，特别是在心脏当中。这个说法是不是很惊人呢？没关系，我们一起来看几个真实的案例。最有名的一例是美国的专业舞蹈演员克莱尔·希尔维亚。1988年47岁的时候，他因为患有原发性肺动脉高压导致健康逐步的恶化，没办法，最后他接受了心脏移植手术。手术倒是挺成功，希尔维亚又恢复了舞蹈活力。然而一段时间之后，一个奇怪的事情发生了。手术之后不久，希尔维亚突然很想喝啤酒。此外呢，他还迷恋上了巧克力棒、肯德基炸鸡这些高热量的食品，还有青椒。要知道，这些可都是高热量食物，作为专业的舞蹈演员，对于这些食物都是从来不会碰的。更神奇的是，手术5个月之后，一个瘦高个的红发少年总是出现在他的梦里。这个少年让他感觉很亲切，而且连男孩的名字甚至都隐隐地显现出来了，叫做 Tim L。冥冥当中，他的心告诉他，这个人就是心脏的主人。希尔维亚忍不住开始寻找那个器官捐献者。在医院期间，他记得曾经有一位护士说，他的心脏来自于一个18岁的年轻男孩，因为骑摩托车出了车祸而不幸离世。这位少年的家在缅因州。希尔维亚找了近2年，直到1990年，他翻阅缅因州报纸上的讣告，看到一个当年出车祸去世的年轻男孩，跟护士的描述很一致。再看名字，竟然是提摩西·拉米兰德。哎呀 ，Tim L 不就是这个名字的简称吗？找到了心脏的主人之后，希尔维亚前去拜访米兰德的家人，他们向他确认，蒂姆 Tim 生前是精力充沛，喜欢喝啤酒、吃炸鸡、青椒，当然还有巧克力。最后，又悲又喜的蒂姆的母亲端出了巧克力蛋糕来招待希尔维亚，说巧克力是儿子生前最喜欢吃的东西了。从那以后，希尔维亚一直和蒂姆的妈妈保持着联系。他在手术之后又活了21年，直到2009年去世。手术之后的第9年，希尔维亚和一位写传记的作家合作，出版了一本书，畅销的回忆录《心之转变》。甚至他的经历还被好莱坞拍成了电视电影《陌生人的心》。这样说来，心的记忆力包括了饮食习惯，甚至还会带有感情和性格。而我们下面要说的案例就是如此。索尼·格雷厄姆来自乔治亚州，他由于感染了病毒，罹患了扩张性心肌病，并在1995年成功地进行了心脏移植手术。第2年，出于感恩的他联络了器官捐献中介机构，向捐献者的家属致谢。他得到了雪莉尔·斯威特的地址。雪莉尔当时28岁，她的丈夫克里科特尔2年前开枪自尽身亡了，年仅33岁。她的心脏被捐赠给了索尼。索尼不仅写信感谢雪莉尔，还在1997年1月份亲自拜访了她。索尼说，他一看见雪莉尔，心里就感觉相识多年，并对她一见钟情。随后，他对雪莉尔展开了热烈的追求，并在7年之后的2004年，2个人结婚了。可是好景不长，2007年，69岁的索尼竟然也是选择开枪结束了自己的生命，和他心脏的前主人克里科特尔一样。索尼在移植了克里的心脏之后，也变得像他一样喜欢喝啤酒、吃热狗。
心脏不仅有感情、性格的记忆，竟然还具有感官功能，比如眼睛的功能。56岁的大学教授本在进行了心脏移植手术的几周之后，也发生了一个奇怪的现象，他开始重复一个梦，梦中的他总是看到一道闪电带着火光打到他的脸上，然后他的脸部就好像被烧伤了一样，又热又是剧痛的。而在闪电出现之前，他总会看到一个长头发、长胡子的男人的冷漠面孔一闪而过。本没有告诉医生，他只是把这个怪梦告诉了妻子凯西。后来，他和妻子联系到了器官捐献人警官卡尔的遗孀。凯西在和那位遗孀闲聊的时候，随口提到了自己的丈夫本在做了手术之后常常出现的怪梦。那位遗孀一惊，震惊得不行。她告诉凯西，已经去世的丈夫卡尔就是在追击毒贩的时候被枪弹击中了面部而死。而且凶手当时虽然逃跑了，但是警方通缉令上，凶手的长相正是一个长头发、长胡子的男子，眼窝深陷，面无表情。或许本在梦里看到的景象，就是警官卡尔最后经历的痛苦一幕。卡尔虽然去世了，但是他的心却记得这一切。这起案例当中，虽然凶手逃脱了，但是凶手却在之后的另一个案例当中被绳之以法。那个时候，美国有一个7、8岁的女孩，在移植了一位10岁女孩的心脏之后，连连做着噩梦。梦中，她在拼命地跑，拼命地跑。突然，她摔倒了，一个男人抓住她，袭击她，并导致她死亡。每次她就会被吓醒，而且清清楚楚地记得那个男子的脸。由于噩梦次数太多了，她出现了精神问题，以至于需要看心理医生。好在这个心理医生见多识广。他认定这个梦可能就是心脏供体的那个女孩带来的，于是他联系了警方。警方根据女孩的描述画出了一幅男子的脸庞，并根据这幅画像抓到了这名男子。他承认自己确实杀害了一个10岁的女孩。这样说来，一些带着可怕记忆而离世的捐赠者的器官，会给器官接受者带来一些恐怖印象和悲剧。不过，也有一些人在移植了器官之后，得到了意想不到的技能，这就更神奇了。器官居然连艺术和技能都可以记得。有一位47岁的美国铸造工人，罹患心脏主动脉瓣狭窄，等待心脏移植。另一边，一位17岁的非裔少年在去上小提琴课的路上遇上了公路枪击案，而不幸遇难。他生前热爱古典音乐，老师也认可他的才华，还准备着有朝一日登上卡内基音乐厅高雅的艺术殿堂做表演呢。就连男孩倒在路上时还抱着小提琴的匣子。是的，这个少年的心脏被移植给了这一位铸造工人。神奇的是，自从移植了非洲裔少年心脏之后，这个铸造工人特别喜欢和工厂里的非洲裔同事们在一起，还邀请他们来家里玩。这还不算，他突然变成了狂热的古典音乐爱好者。在那以前，他对于古典音乐一窍不通。用他妻子的话说，就是他连一首古典音乐的曲子名都叫不出来。而现在，他的妻子却笑称他能坐上几个小时听古典音乐，如痴如醉。甚至还跟着音乐吹出旋律，也不知道他是怎么会的。这个事例大概是器官受体获得了音乐细胞，还有一个是接受器官移植的人获得了文学艺术细胞的例子。这位男子是一位40岁的美国大卡车司机，名字叫做杰姆·克拉克，他是一个大老粗，15岁的时候就辍学了，可想而知，他对于文学这类的玩意儿敬而远之，估计对妻子也就是会说一句“老婆，我爱你”。可是，在接受了心脏移植手术之后，他竟然变成了莎士比亚笔下那位多愁善感的文艺青年，经常奋笔疾书，给妻子写下一篇又一篇优美抒情的长长的诗篇。他自己都惊讶地说，好像有人借着我的手在写句子。原来，他移植的那个心脏的主人是出生在一个热爱文学的家庭里，一家人都是诗人。最后，我们再来看一个令人感动的例子。有一天，一对美国夫妇正在高速公路上赶路，
当时正下着很大的雨，雾蒙蒙一片，路况本来就很恶劣。更糟糕的是，夫妇2个人之前因为一点小事正闹着别扭呢，一路上都是赌气不说话，只有雨刷快速地刷着车玻璃的声音。最后他们出了大车祸，坐在驾驶座位开车的丈夫很快就被宣布脑死亡，妻子重伤，半年之后才恢复。丈夫的心脏捐赠给了一位等待移植的患者。康复之后的妻子对着车祸当天的事情痛悔不已，她现在唯一的愿望就是能对着丈夫的心脏跟他好好道别。于是她向当时劝她做器官捐赠的社工人员求助。经过了一段周折，她终于预定了和受赠者见面的时间。预定的时间到了，可是那一天下午，那位受赠者却是迟迟没有出现。负责联络的社工正在忐忑不安，甚至建议这位妻子放弃见面吧。结果她说，她感觉到她的丈夫就在附近，很快就到了。几分钟之后，受赠者果真推门走了进来，他是一位高中生。见到那位妻子，彼此都是非常亲切，很快就热络地交谈起来。妻子轻抚着受赠者的胸口，和丈夫的心脏道别：“宝贝，我对不起你，现在想亲自和你说声再见。”受赠者非常愉快，立刻感觉到心情舒畅。他说，因为接受了心脏移植之后，这半年来始终觉得心中有一种很郁闷的情绪，但是说不清道不明。即使检查数据都显示心脏功能良好，还做了各种康复疗法，可是他总是觉得自己心中纠结不已，难以释怀。在听到妻子对丈夫的告别之后，他立刻感觉自己彻底康复了。在要道别的时候，那位高中生猛地提出了一个问题：为什么移植了器官之后，这半年来我一直听到车子雨刷在刷窗户的声音呢？那位妻子听到之后，立刻情绪崩溃，失声痛哭，因为那正是他们出车祸之前车里唯一的声音。她不停地哭着，对于少年的心脏诉说着自己对丈夫的思念以及懊悔。他们当时不该冷战，好久之后才停止。临别的时候，彼此都感觉终于是了结了一桩大心事，如释重负。那种情景就好像丈夫的灵魂附在了少年的心里，终于和妻子和解了一样。夏威夷大学护理系临床教授保罗·皮萨尔和亚利桑那大学心理学教授加里·施瓦茨等3位学者发表了一项研究成果，其中记录了10个典型的同类型案例。这些心脏移植或者是心肺移植的患者，在手术之后，不但表现出器官捐献者的个性、爱好和行为特征，甚至还会重复逝者在生前的感官体验。在另一份研究当中，研究者们更是惊讶地发现，接受移植之后，患者发现自己的口味都变了，这个比例竟然高达50%。因为之前身体器官都是有病嘛，所以说患者们通常都非常注重饮食健康和营养搭配。但是器官移植之后，有人每次经过麦当劳就要去吃快餐，有人甚至喜欢上了甜食，有的人还爱吃起辛辣刺激的食物了，有人突然冲动起来想喝加冰的啤酒，而那些都是捐赠者们生前的嗜好。从此可以看出，细胞还真的是有记住吃美食的能力。同时呢，施瓦茨教授还指出了一个现象，至少有10%的案例是器官移植患者继承了捐赠者的人格。在很多的研究当中都可以看出来，细胞的记忆能力确实可以脱离大脑而存在。如果说那是一个巧合，那概率实在是太低了，不成立。许多人认为人死如灯灭，而心脏在人体里头只不过是一个提供血液循环的器官。不过今天我们所说的这些事情，是不是挺颠覆您的认知的呢？好了，今天就和大家分享到这儿，未解之谜，我是扶摇，我们下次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扶摇，欢迎来到未解之谜频道。我们会在这个频道里分享很多的宇宙未解之谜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呢，欢迎点赞、订阅和传播，还要点开小铃铛。我们下次见。